家好，我是田园，今天要分享素食素肉炒饭。那这个关键在于素肉非常的香真的有肉的味道。我用这种老豆腐，在北美这边豆腐一般会标识它的硬度，我们选至少是中等硬度以上的这个豆腐。掰开来看，它里面的纹路是很粗糙的。准备一个肉勺和一块纱布，把豆腐呢掰成几块放进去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挤干它的水分。挤的时候不用太使劲，均匀的用力，慢慢把水分挤掉。因为你如果太使劲的话，很容易让豆腐从那个纱布中露出来哈。当你觉得有一些挤不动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像这样子把它放在漏网上，然后加上重物，一般是这个大的罐头，再放40分钟到1个小时，它又会去掉非常多的水分。最后呢，最好再挤一下，就是尽量把水分转干。豆腐卸开，加调味料，盐、五香粉、麻油。如果你喜欢，可以加一些味噌，大概1小匙。那么如果用味噌的话，盐的量可以减少。拌匀，同时把豆腐压成均匀的碎颗粒，这样子炒出来呢会比较好看。准备一口不粘炒锅大家如果对这个锅感兴趣的话，我做过一个视频，我把链接放在底下。锅里放一些油，油量不要太多，用中火来翻炒这个豆腐碎，就是要把这个豆腐的水分继续炒干。同时在炒的过程中呢，豆腐也会越来越香。当豆腐慢慢开始变得松散的时候，我们转中等偏小的火。为了省事一些呢，我们把豆腐平摊在这个锅底，然后每隔2-3分钟来翻炒一下。整个过程大概需要20到30分钟，一直炒到豆腐开始变得非常的松散，而且呢颜色也慢慢的变深起来。那这时候你可以尝一下，如果你喜欢比较干的口感，可以多炒一会儿。这个就是我说的素肉，也可以叫素肉松。那我觉得这个素肉松呢，用它来炒饭是最好吃的。那么炒饭的时候呢，大家可以随意怎么炒都行，只要你自己喜欢，然后再加上这个素肉松。那我今天做一款比较特别的炒饭。首先我需要这个菠萝，我今天用的是新鲜的菠萝，你可以用罐头菠萝。不用油，先放到炒锅里，把它煸干，它一会儿呢，这个糖椒香就会出来。炒干以后，把它推到一边，保持中火，再放少量的油，往里面放盐，然后呢，还要放一个这个咖喱粉，任意的你喜欢的咖喱粉都行。那么我呢，今天其实就没有放这个咖喱粉，我也想试一下没有咖喱粉是什么味道，但是其实呢，应该放咖喱粉会更香。然后放进这个煮熟的米饭，这个米饭我刚才量一下，大概是3 cup， 就是240毫升的那个 cup。翻炒均匀。这个菠萝在里面的香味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它真的会有一股清新的味道。
还有呢，我需要这个椰奶。当饭呢，我们开始全部炒热入味的时候加一点椰奶。我今天这个饭呢还煮得偏软一点，所以我椰奶呢只加了2汤匙左右如果你喜欢味道更浓一些椰奶，那你可以把饭煮得更干一些，多放一些椰奶。这个椰奶、咖喱粉、菠萝，这个是绝佳的搭配，非常非常的香，很不一样的味道。把它炒匀以后，我们就把刚才的素肉，我只取了一半，放进去。这时候再把它们炒匀，把米饭炒散。这个米饭加进素肉以后，会越炒越香，真叫回味无穷，越嚼越香。出锅前我会加一些生抽或者鲜抽，普通酱油也行，这样会更提味，量不要太多。最后你撒上葱花或者你认为可以用的这些绿叶的香辛材料。这道菜谱呢是我家小姐姐自己发明的一道素食，她也是素食爱好者，所以她希望把她的菜谱分享给我的观众。尤其是素食的朋友，你们一定要试一下这道素肉炒饭，真的是慢慢回味，越嚼越香。好吧，希望你会喜欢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